世界上最完美的谋杀，不在于凶手屠杀了多少条无辜的生命，而是要让受害者互相残杀。一位神秘的夫妇用假身子将10个逃脱法律制裁的杀人犯骗到一座与世隔绝的孤岛上，当暗夜笼罩，便会有一人神秘离世，而他们当中每个人的背后都隐藏着不可告人的罪恶。当最后一名生还者庆幸自己死里逃生之际，才发现这场死亡游戏的真相根本无需凶手亲自动手，只需巧妙的心理操控和逐渐蔓延的恐惧，便能让10个人一一走向末路。今天让我带你踏上这座荒凉的孤岛，这里没有部落式的侦探出场，没有最后一刻的救赎时刻，甚至没有一个活着离开的灵魂，唯一的陪伴是那首不断在耳边回荡的童谣。所有10位互不相识的陌生人同一时间收到了一封神秘的邀请函，署名为欧文的一对老夫妇邀请所有人到自家的豪宅做客，而提供的条件也非常丰厚，为失业者提供高薪工作，为清贫者提供丰厚资助，还有为退休老人提供度假场所。总的来说，欧文夫妇满足了每个人的情绪价值。于是10个陌生人从不同的地点出发，却共同踏上了这趟未知的死亡之旅。然而众人刚踏上小岛，就被船夫摆了一道，他直接将行李扔在了地上，冷冷地解释道欧文夫妇仅仅付了船费，其中可不包括托运行李。说完，船夫便转身离开。但在最后回望这群陌生人时，他的表情变得异常诡异，仿佛在无声地嘲笑这些即将步入陷阱的猎物。但还不算完，本以为作为主人的欧文夫妇早已在豪宅中等候多时，可接待他们的却只有欧文夫妇前不久雇佣的管家夫妻。更让人意外的是，这对管家夫妻居然从未见过真正的雇主，他们仅仅通过中介了解到不久后会有8位客人到访，而他们的职责就是确保每位客人都能感到宾至如归。他们为每个人都分配了一间看似简单，内部却极其奢华的房间。然而有一个共同的细节却引起了众人的困惑，那就是客房的墙上都挂着一首童谣诗歌：10个小士兵出门打牙祭，不幸噎住喉10个，只剩9。好在丰盛的晚餐掩盖住了客人们躁动不安的心，所有人开始享用这个美味佳肴，甚至互相介绍各自的职业和背景。然而就当他们准备享用饭后甜点时，周围突然响起一阵刺耳的广播声。这还不是最诡异的，广播里传出的内容让在场所有人如坠冰窟。那个冷酷机械的声音一个接一个地点出他们每个人的名字，随后揭露出他们各自隐藏已久的罪行：医生醉酒手术致人死亡，警探做伪证害死无辜之人，侍奉上帝的修女虐待致死了自己的女仆等等。广播声戳破了晚宴的温馨假象，众人立马循着声音来到地下室，可等打开房门，里面却根本没有人，只有一台仍在播放的录音机。就在众人疑惑之际，管家抱着自己的妻子匆忙走了出来，显然是刚刚的广播让女人陷入了昏迷。混乱中，年轻的花花公子突然抱起，一把将警探按在墙上，大声质问是不是他搞的鬼，只因在晚餐互相介绍时只有警探的名字与广播里提到的不符，这一点非常可疑。警探挣脱花花公子，冷静地解释到自己因工作性质向来在陌生人面前习惯使用假名，其他人也只能将信将疑。另一边，医生则检查着女管家，确定她只是受到了些惊吓，却将怀疑的目光锁定在2人身上，毕竟他们是在所有人之前抵达的豪宅，有充足的时间到地下室安放录音机，播放那段指控所有人的诡异广播。然而管家对于指控也是一脸懵逼，地下室的录音机确实是他放置的，但这一切都是豪宅主人事先安排好的，更何况广播里同样点出了特里妻子的名字，暗指他们因贪图前任雇主的财产，管家竟用枕头捂死了对方。当然他也表示这些根本就是子虚乌有，坚持称这不过是同行们的恶意诽谤罢了。其他人也纷纷响应，力证自己的清白。就在此时，花花公子却主动站了出来，承认自己确实是杀过人。怎么回事呢？原来在一个月黑风高的晚上，他独自驾车回家，半路上突然冲出来2个小孩，因躲闪不及，2个小孩当场死亡。他的语气中没有丝毫忏悔，反而带着轻蔑。说到底，花花公子认为错不在于他，而在那些不负责任的父母。谁会让孩子在午夜时分在马路上乱跑？然而话音刚落，他的面色开始变得铁青，双手紧紧扼住自己的喉咙，眼球几乎从眼泡中冒出来。众人惊恐地看着鲜血从他口中喷涌而出，仅仅几秒钟，花花公子便彻底没有了呼吸。突如其来的变故让所有人都意识到此地不宜久留，在一片慌乱中，众人迅速达成共识，明天一早就乘船离开这座诡异的孤岛。夜幕降临，每个人都带着惊恐与不安回到各自房间，而管家妻子在半睡半醒之际被门外传来的奇怪声响惊醒。与此同时，医生也辗转反侧，脑海中不断闪回那个药物过量致死的女病人。这么多年过去了，他自以为逃脱了法律的制裁，却不曾想到命运会在此时此地追上他。
第二天，医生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吵醒，门外站着的是面色苍白的管家。原来他的妻子昨天在睡梦中死了，房间内没有任何人进出的痕迹。就当所有人将女仆的死定义为一场意外时，女教师布伦特却惊恐地发现了其中的端倪。她首先注意到餐桌上摆放的小士兵不知何时少了2个，为此他还刻意询问是否有人动过这些小人，却只得到一片死一般的沉默。接着布伦特又指出，每个房间中挂着的那首童谣前2句正是10个小士兵出门打牙祭，不幸噎住喉，10个只剩9，9个小士兵秉烛到夜半，清早叫不应，9个只剩8。这不正好对应了花花公子和女管家的死法吗？一个在晚餐时突然窒息身亡，而另一个则是在睡梦中死去。更令人不安的是，布伦特今早得知警探检查花花公子的尸体时，竟从他的口腔中发现了氯氰钾，这是一种能迅速溶于液体的剧毒物质，而刚巧女管家死前也曾服用过镇静剂。种种迹象全部指向医生就是凶手，因为只有他随身携带的医疗箱，而毒药很可能就藏匿于药品之中。布伦特的推理看似合情合理，但医生却又另一番说辞。他称自己之所以会带药箱，是为了给欧文夫妇看病，这也是他被邀请上岛的主要原因。可显然他的解释得不到众人的认可。此时警探却想到一个办法，那就是搜查医生携带的医疗箱。当然其他人同样也不能放过，可一番检查过后，众人所带的药品或是一些常备药，这样所有人在松了一口气的同时又倍感紧张。如果凶手不在他们之中，那么这栋豪宅里一定潜藏着某个人，或者就是那对神秘的欧文夫妇，正想方设法要置他们于死地。但这么做的目的又是什么呢？恐惧让众人加快了收拾行李的速度，只要渔船靠岸，他们立马离开这个鬼地方。然而雇佣兵却认为不能就这么不明不白的走，他主动提议与警探一同彻底搜查每个房间。此刻大部分人都在户外休息，正好给他们提供了绝佳的搜查条件。与其他人不同，将军独自坐在岸边，脑海里不断回忆起曾经的往事。当年他正在前线指挥作战，却意外在副官的口袋里发现了妻子写给对方的情书，眼看绿油油的帽子就戴在自己头上，将军毅然开枪打死了副官。妻子在得知此事后也羞愧自杀。布伦特本来想劝将军抓紧回去收拾行李，却被他客气地请了回去。等人离开后，岸边突然升起了一片迷雾，隐约间似乎看到一个模糊的人影正向将军走来，那轮廓莫名熟悉，让他既恐惧又仿佛解脱。与此同时，豪宅中正在搜查的3人也有了发现。地下室传来一阵诡异的动静，这立马引起雇佣兵的警觉。在准备开门前，他竟从身后掏出了一把手枪。这一幕将身边的2人看呆了，哪有人度假时还带着枪啊？但现在显然不是追问的好时机，雇佣兵已经推门冲了进去。然而里面并非什么潜伏的杀手，只有管家拿着行军床无助地站在原地。他慌乱地解释道，房间里放着妻子的尸体，晚上睡觉总感觉怪怪的，所以他收拾东西进来换一个房间。可医生却质问他，一会传来了就可以离开这里，根本没必要换房间。然而管家根本没想过要走，毕竟自己受雇于人，在没有被开除前他哪都不去，同样也没地方可去。管家的职业操守令人哭笑不得，这妥妥是职场上的顶级牛马。3人不再理会这个敬业的疯子，回到走廊后低声讨论着谁才是真正的凶手。然而随着时间1分1秒的流逝，预计中来经营他们的渔船始终未见踪影，反倒是老修女看到一群海鸥不停在半空盘旋，她上前查看，却发现将军死了，身旁还放着一根沾满鲜血的木棒。凶手显然不再满足于下毒。布伦特转身来到餐厅，果不其然，橱子上的小士兵又少了一个，而童谣中8个小士兵旅行去德文，流浪不离去，8个只剩7，似乎也验证了将军的死法。伴随着暴风雨的呼啸声，房间里却是一片寂静。接送他们上岛的小船并没有来，但人却接二连三的死去。更令人胆寒的是，他们不管在豪宅中如何寻找，都没有发现欧文夫妇的身影。也就是说，接下来还会有人被杀，可凶手又是谁呢？这时法官发现了一个问题，那就是欧文夫妇的名字反过来念，正好对应着未知这个单词。作为审判过无数千奇百怪案件的大法官，他推断所谓的欧文夫妇根本不存在，显而易见是某个神秘人让他们骗到了这座小岛，而这个人就藏匿于在座的几位之中。未知的恐惧笼罩着四周，让众人开始互相猜忌。有人想让雇佣兵将枪交出来，有人又怀疑管家有问题，可争吵却没有任何结果，每个人只能怀着忐忑不安的心回到房间，期待着明天能有船来接他们。但这个夜晚注定不会平静。次日一早，医生敲响了楼下的通屋，刺耳的声音回荡在整个豪宅中，这不是普通的起床铃声，而是又有人死了。众人顺着医生的指引来到地下室，在那里看到了管家残缺不全的尸体。 7 little soldiers chopping up sticks. One chopped himself in half, and then there were 6. So she's right. It is the poem. But he's fucked, Mr. Unknown Knowing, because 6 little soldier boys played with a hive. A bumblebee stung one, and then there were 5, and there is no hive here, and there are no bees. So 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now, Mr. Unknown Knowing? You're fucked! You're fucked!
医生承认布伦特之前说的都是对的，同时他也被这一切折磨得近乎崩溃。谁能想到一场奢华的度假之旅会变成通往死亡的单程车票？没有船只，没有通讯，被困在这座孤岛上，唯一能做的只能等待，等待童谣中的下一句音验。可岛上没有蜜蜂，是否能打破童谣的诅咒？这个念头成了他们最后的救命稻草。医生悄悄找到法官提议结盟。在这场致命游戏中，只有这位见多识广的法官始终保持着理智。法官表面上欣然接受了这个提议，毕竟谁不想活下去，但他深邃的目光中仿佛隐藏着其他秘密。夜幕下的暴风雨使得电力系统因不堪重负，整栋豪宅陷入一片黑暗。布伦特主动提出为老修女寻找蜡烛，却在经过餐厅时发现餐桌上的小士兵又少了一个。他立刻敲响铜锅，不用问，一定是又有人死了。果不其然，老修女被一把尖刀戳穿了脖子，而上面字母显示的正是蜜蜂牌。恐惧如病毒般在幸存者间蔓延，理智的防线一点点崩塌，互相指责，猜忌再次成为唯一的应对方式。每个人都开始回忆其他人的行踪，哪怕只是短暂消失的几分钟，也足以成为杀人的时间窗口。这场毫无意义的指责只让气氛更加紧张，却无法接近真相分毫。更雪上加霜的是，雇佣兵在老修女死后曾返回房间，竟发现抽屉里的枪不见了。这就意味着凶手不仅没有找到，甚至还多了一把趁手的武器。此时法官提出了最后的解决方案，全面搜查每个人的行李和房间的每个角落，既可以寻找证据证明对方就是凶手，又能寻找那把丢失的手枪。而令人绝望的是，无论他们如何搜寻，那把枪仿佛凭空消失了一样。就在这种阴森窒息的环境下，人心逐渐崩溃。布伦特成了第一个精神防线彻底坍塌的人。他独自回堂上厕所时，总感觉身后有一道阴冷的视线，可每次回头却只有空荡荡的走廊与自己对视。就在他俯身洗脸的刹那，一只惨白的手从水池中伸出，死死扼住了他的咽喉。在窒息的边缘，布伦特的意识开始模糊。是的，他同样也犯过一个不可饶恕的罪行，他的疏忽，或者说是他刻意的纵容，让小男孩永远沉入了湖底。然而当布伦特再次睁开眼睛，是医生用药物将他弄醒，警探则不断安抚他紧绷的神经。他们忙进忙出，一会儿端水一会儿递药，终于让气氛缓和了许多。正当大家以为暂时安全之时，医生突然提出了一个所有人都忽略的关键问题：法官去哪了？很快他们在房间找到了法官，可此时他的额头上赫然多了一个弹孔。童谣中的预言再次应验，5个小士兵同去做律师，皇庭判了15个，只剩4，最为镇定理智的法官也倒下了，这让剩余4人彻底陷入了恐慌。既然找不到隐藏的凶手，他们只能继续互相怀疑，毕竟在法官被杀的那段时间，每个人都有过独处的机会。然而看着餐桌上那越来越少的小士兵，他们意识到这种毫无根据的指责根本没有意义。既然死亡已成定局，为何不在生命的最后时刻放纵一回？在绝望的驱使下，他们将指控自己杀人的录音调到最大音量，伴随着这诡异的背景音乐，开始了一场末日狂欢。酒精很快麻痹了他们的神经，也松懈了长久以来的防备心。每个人开始坦白自己隐藏已久的罪行。雇佣兵首先承认他曾在执行任务时屠杀了一个部落整整21条人命，而警探也承认自己对双性恋一直存在歧视，以至于当年抓到一个双性恋后活活打死了对方。就在这种近乎忏悔的氛围中，医生突然凑近警探，暗示布伦特和雇佣兵之间的关系似乎有些异常亲密。他怀疑这两人可能就是那对神秘的欧文夫妇，一直在幕后操控着这一切。两人决定暂时不揭穿，而是等所有人回房后再做打算。深夜，警探独自坐在床上，耐心等待着可能出现的蛛丝马迹。果然走廊上传来了轻微的脚步声，他悄悄开门，惊讶地发现医生正小心翼翼地往楼下走去。警探立刻找到雇佣兵，告知他医生很可能就是真正的凶手。等两人追出去后，根本没找到人。当他们在黎明时分返回房间，却发现餐桌上的小士兵只剩下3个，那把失踪的手枪也重新出现在床上。然而更令人费解的是，他们并没有找到医生的尸体，这与童谣的预言不符。布伦特笃定医生就是凶手，他让两人仔细回顾昨晚的狂欢派对，是谁建议大家喝酒的？是谁播放的那段录音？答案都指向医生，这分明是一场精心设计的骗局，先让所有人醉酒失去警惕，他就有充足的时间逃离豪宅，然后找机会逐个杀死众人。布伦特坚持现在必须趁着白天将医生找出来，这是他们等待渔船逃离这座死亡之岛的唯一希望。布伦特的推理得到了雇佣兵和警探的认可，3人决定兵分两路进行搜寻。警探独自留在豪宅中继续调查，而布伦特和雇佣兵则前往海岸边寻找可能藏匿的医生。然而预定的集合时间早已过去，警探却始终没有出现。感觉情况不妙的雇佣兵决定回去查看，他嘱咐布伦特留在原地等待。可是又过了许久，雇佣兵也没有回来。布伦特内心的不安越来越强烈，最终忍不住也朝豪宅方向奔去。推开沉重的橡木大门，布伦特看到的景象让他瞬间血液凝固。雇佣兵正喘着粗气站在门厅中央，而他的脚下正是警探的尸体，身上还盖了一张厚重的熊皮。童谣中的预言再次成真，狗熊一巴掌，3个只剩2。两人再也不敢在豪宅里停留，立马朝着海岸
岸边跑去。就在这时，布伦特发现不远处有一个人，竟然是被海水冲上岸的医生。雇佣兵原本不想理会，只想找个视野开阔的地方等待救援。然而布伦特却觉得不能任由医生的尸体被海鸟亵渎，恳请雇佣兵帮忙找个地方安葬。然而就在雇佣兵准备抬起尸体时，布伦特却突然出手，一把抢走了插在腰间的手枪。现在凶手是谁已经再明显不过，此刻活着的人除了雇佣兵以外就只剩下他们。布伦特毫不犹豫地扣动扳机，将全部子弹射入雇佣兵的胸膛。杀完人的布伦特仿佛卸下了所有重担，一种前所未有的解脱感涌上心头。精神压力的突然宣泄让他看到在那温暖的沙滩上，在半梦半醒之间，布伦特回忆起了那个被他深埋心底的秘密。那个镜子里不断出现的男孩曾经是他最得意的学生，然而一切都因为那次偶然的相遇而改变。布伦特爱上了男孩的舅舅，一个富有且英俊的男人。为了帮助男友夺得家族遗产，布伦特精心设计了一个计划。他哄骗男孩去游泳，自己则装成体力不支，救援失败。葬礼上，他的眼泪比谁都多，悲伤比谁都深，没有人怀疑这个尽职尽责的女教师。然而舅舅最终看穿了布伦特的真面目，毫不犹豫地与他断绝了关系。醒来后，布伦特走回了豪宅，在楼梯的拐角处又一次看到了小男孩。这次他没有选择躲避，而是牵起了男孩的手。岛上的每个人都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行，也都死在了这里。那么他同样也选择接受命运的审判。可就当布伦特准备上吊自杀时，房门却被推开了。从外面走进来一个他既熟悉又陌生的人，竟然是早已死去的法官。 Two little soldier boys sitting in the sun. One got fizzled up, and then there was one. One little soldier boy left all alone. He went and hanged himself. And then there were none. 原来法官才是那个神秘人，是他假冒欧文夫妇将所有人骗到了岛上。至于为什么他死而复生，那全都是医生的功劳。还记得之前医生来找他结盟吗？法官给出的条件就是利用假死欺骗凶手。医生在厨房找到了碎肉和鲜血，伪造了现场，而所有人都没有怀疑医生的诊断，甚至连看都没看就确定人真的死了。而那晚警探看到医生匆匆跑出豪宅，也是因为他们约好了在海边见面，结果医生却被法官推下了悬崖。 Why are you doing this? Because justice comes to all. 法官给出的理由很简单，他当了整整一辈子的法官，每天都要面对那些逃脱法律制裁的罪犯。多年以来，他看着一个又一个的凶手因为证据不足、程序漏洞或其他各种理由而逍遥法外，这种无力感逐渐吞噬了他的灵魂，让他开始思考：如果法律无法伸张正义，那么谁来？法官详细讲述了他如何设计了与童谣相符的死亡方式，又如何在每个人死后移走一个小士兵。他创造了一个完美的孤岛审判，让每个人都为自己的罪行付出代价。而现在只剩下布伦特。不对，还有他自己。法官先是抽走了布伦特脚下的椅子，随后他来到餐厅，在喝下一杯红酒后，毫不犹豫地拿起手枪对准了自己。他深知只要岛上还有人活着，这场精心设计的审判就不算完美，所以他必须成为最后一个赴死的士兵。当警方最终发现岛上的10具尸体和一对从未存在过的欧文夫妇时，这个完美的谜题将成为他留给世界的杰作。无人生还可以说是阿加莎最黑暗也最惊艳的作品。这不仅仅是一个精妙的推理故事，更是一次对人性、法律与正义边界的深刻拷问。当法律失效时，个人是否有权成为法官、陪审团与刽子手？当我们为那个自封的正义使者暗自叫好时，是否也成了这场审判的共犯？相信大家心中都已然有了答案。好了，我是东西，咱们下期见。